好久没有画咪咪画了，我都快忘记以前是最喜欢画这种小涂鸦的。今天就来浅画一下吧。先找一只粉粉的蓝色，涂满，没有就白色混蓝色，约等于粉蓝色了。因为画的是小肉爪，搓出四个小球，调整肉爪的弧度，胖乎乎的才可爱。调整好了，就把下面的部分也补充出来，看起来有点像西兰花。然后点上肉垫，点五个，这里也是搓小球点上去，咬圆一点哟。